咋的了？时转时不转。对，正常。它是无级变速开关，这不干坏了吗？都弹出来了吗？你这开关就是快转了。嗯呐，不好使就完了。对，转圈儿快了。你这个镶嵌那个卡子呢？还有个螺丝，你这兜儿干800箱了，宝贝，啥螺丝都有，啥都能掏出来。哎呀，好了，好了，你这90%都是控制板了，控制板得换掉，电池有电。电池应该是有，那一点反应没有。那你就扔着，走吧。行。放控制板啊。OK 了啊！当害呀！这电容能放别的地方去，丢不进去呀，插电容啊！这个电容让我取下来了，这不放不上吗？让我取下来了。也好使，好使，就这么干，就这么干，看他用多长时间这个板子，电容不用了，就这么整，必须安装。电容拆照样可以干活。来，这块不行了。放有火腿肠。对。